又过一天呀，兄弟们！现在是3点33分了，我得出去觅食了，特别饿。这个感冒啊，说实话真够呛啊！今天是第12天，还是咳。胃口说实话一般般，但是多少得吃点啊，不吃它好的更慢。现在出发，到镇上了呀，兄弟们！先来超市买点东西，买2瓶这个，再搞瓶奶补一补。要麻烦了呀，肯德基没东西吃了，我去其他地方转转吧。现在都已经4点多了，确实没饭吃，我直接过来放松一下，按1个小时，到5点多6点多的时候直接去吃早餐。好，可以的。又洗上了呀，嘿嘿嘿。买单去，兄弟们。我要赶紧吃点东西了，这饿的手都发抖。点了个面吃。没太吃饱啊，兄弟们！这家店做的好难吃啊，第一次吃这么难吃的那个粉。再去吃点其他东西吧，搞个鸭腿吃吧，来包辣条，再来个小可乐。大鸭腿。OK， 嚼上一个，再弄上一只，就开始今天晚上的智力通宵了。现在呢是差不多快7点钟了，再打2把游戏，玩到9点10点左右就睡觉了。OK， 正能量，拜拜。